您正在收看的是《朝闻天下》。欢迎回来，现在是6点56分，我们来为大家连线中国气象局天气预报主持人刘康。刘康，早上好。早上好。两位早。这个进入5月份以来，南方的强降雨一轮接着一轮，今天的降雨的这个地方有没有变化？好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今天强降雨的位置呢会明显的改变。像昨天它还是盘踞在长江中下游一带的，今天会迅速的向南转移到江南的东部和南部以及华南大部这一带。具体来看，今天浙江的中南部、福建大部、江西的东部和南部、广东大部、湖南南部以及广西的中东部部分地区都会有暴雨出现，局部地区呢还会有大暴雨。那么大城市当中呢，像是南宁、广州、福州还有杭州的雨势都是比较猛烈的，而且这些雨大的地方也都是可能会出现短时雷雨大风或者是冰雹等强对流天气。主持人，那么刘康，这样的强降雨还会持续很长时间吗？其实从明天开始，南方这次强降雨天气过程就是要接近尾声了。可以看得出来，长江中下游这一带都是能够迎来阳光的。那么随着北方南下的冷空气长驱直入，向副高发起进攻那么副高呢会步步的撤退。那这样一来，来自海洋的暖湿气流与冷空气激烈交汇的地方，也就是出现强降雨的区域就会向南撤退了。那么南方的这种强降雨往南撤有一个好处，就是越来越大的雨会浇灭海南的高温，像是海口我们可以看连续多日的这种高温天气将会在这周的最后一天被雨水彻底的瓦解，而且在未来的几天呢，海口也都是不会出现高温的天气。好，来看城市预报。北京